米其林大厨教我的7种甜品做法，馋哭隔壁小孩。第1道，你一定想不到，把绿豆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就是一个经典的小吃，很多人没见过更没吃过。准备2斤不要钱的绿豆，加入清水浸泡3个小时，泡好的绿豆放入蒸笼里，大火蒸上18分钟，蒸到用左手轻轻地碾碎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到盆里，加上1勺白糖，180克糯米粉，1盒喝剩的纯牛奶，没有的可以用水代替。我每天都在用新椒做菜，麻烦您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搅拌成这样就可以了，然后模具中刷油，防止粘连。把面糊倒入模具中，放入蒸屉中蒸25分钟，蒸好后冷藏2个小时，然后切成小块，撒上白砂糖，一道冰爽美味的绿豆凉糕就做好了，软糯香甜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第2道，桂花季刚过，我就开始馋桂花糕了，松松软软又带有桂花甜香的桂花糕，真的让人一口沦陷。先把干粉类一股脑倒进去，混合均匀。水最好少量多次的加，尽量照顾到所有的干粉。出现这种大颗粒，可以用手搓一下，直到这样能攥成团就可以了。然后取出大概1/3的量，加入紫薯粉或者你喜欢的果蔬粉。过完筛后，取出1/2的白色部分打底，紫色作为夹心。重点来了，这里记得不要用力压，把它抹平就可以了。因为待会儿蒸好后不太好切，所以先把它切好。撒一点干桂花，这样蒸的时候屋里都是桂花香。水开后开始计时，中火蒸40分钟就可以了。另一个时间正好做一点桂花酱，干桂花或者你亲手采鲜桂花都可以做，只是加的分量不同。自制的桂花酱用来抹面包或者做甜品饮品，简直是一绝。做好了，可以吃啦！来，请你们先尝一尝。第3道，有近80%的人都不知道，把鸡蛋液淋入香蕉里，做出来竟然是中秋节最受家人喜欢的小甜品万酥里诺，一上桌就抢着吃。先把大香蕉去皮，留起来不要丢，再把香蕉切成1米长的小段，空碗里打入2个鸡蛋，1勺葱花，搅拌均匀。先把鸡蛋液淋在香蕉上，再裹上面包糠，裹成我这个样子，油温烧至60%热，开始下锅炸，中小火慢炸1分钟，炸至这样金黄酥脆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炸香蕉，外皮酥脆，里面香甜又软糯。第4道，家里只要有牛奶就能做出丝滑浓郁、入口即化的牛奶冰糕，口感比吃冰淇淋还过瘾。锅中加50克玉米淀粉，1勺白糖，500毫升牛奶，搅拌均匀，小火慢熬，熬至浓稠，倒入到我家的碗中，震荡一下更平整，冰箱冷藏2小时，撒上好吃的熟黄豆粉，开吃吧。第5道，想不到只要牛奶和鸡蛋就能做出比蛋挞还好吃的焦糖布丁，香甜嫩滑，入口即化，好吃到根本停不下来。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150毫升牛奶，10克白糖，搅拌均匀，倒入蛋液8分满，空气炸锅160度烤10分钟，出锅撒一点白糖，再烤5分钟就好了。第6道，面粉别总是蒸馒头了，教你一个懒人新做法，全程手不沾面，不油不腻，2分钟就能搞定。出锅比面包还松软，做法竟然这么简单。300克普通面粉，加入适量白糖，打入2颗鸡蛋，200克纯牛奶，3克干酵母，200克我家的清水，用我的左手给它搅拌均匀，盖上保鲜膜，醒发2倍大。醒发好的面糊全是小气泡，给它搅拌几下排气，倒入无油无水的锅中，像这样表面出现密集的小气孔，就可以翻面了。煎至2面熟透，好吃的牛奶小松饼就做好了，老人孩子都喜欢，奶香浓郁，松松软软，比面包还好吃。食材简单，做法也简单，保存起来你也试试吧。第7道，没人手都能成功，简单摇一摇就能实现巧克力冰淇淋自由啦！而且只需要2种材料哦。先把吃完的巧克力大卸8块，一半放到瓶子里，来点热牛奶，开始疯狂的摇晃，倒进杯子或者碗里，冰箱冷藏2个小时。这不就是巧克力慕斯吗？真的超丝滑，冰冰凉凉的，一口一口根本停不下来。剩下的巧克力放进袋子里，泡个暖乎乎的热水澡，均匀的铺满整个塑料袋。草莓酱就淡奶油，只需要摇晃七七八十一下，就是酸酸甜甜的草莓奶油啦。把它们倒进袋子里，打入冷冻2个小时，超好吃的草莓甜筒冰淇淋就做好啦。脆脆巧克力包裹着细腻绵绵的果酱冰淇淋，奶奶乎乎，真的超满足。要不要喂你一口？